早上好，欢迎来到三一敬信会。神呼召我们来到这里，作为他的子民来敬拜他。耶稣呼召我们一步一步的亲自跟随他。耶稣用这些具有挑战性的话语邀请我们跟随他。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我们的主耶稣所走的路通向一个十字架，在那里他为我们而死。在今天早上的崇拜中，我们将庆祝主餐，届时我们将以一种特殊的方式纪念耶稣的死亡和复活。所以今天早上，让我们祈求他的力量与他同行，走在通往十字架的道路上，因为这条路也通向永恒与他同住的荣耀。让我们祷告。主耶稣，我们怎么可以完全的明白你是天父创造的代理人？你是如何踏入你创造的世界，成为我们中的一员？献出你的生命来满足我们的需要，对付我们的罪，将我们从死亡的惩罚中解救出来，并赐给我们永恒的生命。然而，你却做了这一切，尽管这意味着要以罪犯的痛苦、死亡，并背负全世界罪孽的重担。凭着你的宝血，我们得免死。得蒙赦免，因你的伤口，我们得医治；藉着你的死，我们得了永恒的生命，永恒而丰富的生命。主啊，请帮助我们坚信，只有跟随你的仆人和克己之路，我们才能找到生命、喜乐和满足。现在就帮助我们去赞美你，遵从你所做的一切。最重要的是为你的荣耀而活。我们奉我们主耶稣基督的救赎之名祷告，阿门。现在让我们以唱诗歌来敬拜神。Is God over all? When Jesus came, he came not to be served, but to serve. Would you please stand as we praise him together? This is our God. This is our God, the servant king. Us now to follow him, to bring our lives as a daily offering of worship to the servant king. From heaven you came, helpless babe, entered our world. With sorrow was low,
servant king. He calls us now to follow him, to bring our lives as a daily offering of worship to the servant king. Come see his hands and his scars that speak of sacrifice, hands that flung stars into space, to cruel nails surrender. This is our God, the servant king. He calls us now. Through the gloom, come with a gift to me.
坐，让我们继续敬拜我们的主耶稣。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献出了自己的生命。我们邀请你利用这段时间祷告和默想荧幕上显示的经文。如果你想做金钱上的奉献，你可以在网上，或者把奉献放在传道你面前的奉献袋里。Sing with us. Oh, to see the dawn of the darkest day, Christ on the road to Calvary, tried by sinful men, torn and beaten then, nailed to a cross of blame, bore the wrath we stand for.
forgiven at the cross. Oh, to see the pain written on your face, bearing the awesome weight of sin, every bitter thought, every evil deed, crowning your blood-stained brow. This the power of the cross. Christ became sin for us. His head curtains torn in two, dead awakes to life, finish the victory cry. This the power of the cross. Christ became sin for us, took the blame. The power of the cross, the Son of God, slain for us. What a love, what a cost, we stand forgiven at the cross.祷告，主啊，这是多么一个奇妙的奥秘！在十字架上，你原本无罪的，却为我们赎了罪，使我们在你里面成为神的义。主啊，我们无法完全理解这个深奥的奥秘，但我们感谢你，我们赞美你，因为你代替我们走上了十字架。我们感谢你为我们的罪付出了代价，我们赞美你赐予我们公义的礼物，我们赞美你战胜了死亡的权柄，我们感谢你允许我们分享你的复活的生命。现在就记着你的圣灵教导我们，并指引我们，只为你而活，因为只有你。三一真神才配得我们所奉献上的一切。因此，我们通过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将我们的生命献给你。阿门。谢谢利牧师，谢谢敬拜团队和所有
帮助的同工，谢谢你们。在你的伤口上，你写上我们的名字。主耶稣走上十字架上，为我们的罪付出代价，所以我们可以在这里，借着他的名聚集在这一起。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在这里聚集。欢迎你们，无论是线上还是亲身在这里，我们都欢迎你来参加我们的聚会。如果你是第一次来的，请填写这份联络卡，无论是在网上还是在你的座位面前，你可以拿到这份联络卡，然后填好之后可以交给资讯中心，或者交给我们任何一位牧师。我们在这里欢迎你。所以这份周报有我们教会上面许多的咨询。所以，希望你们可以拿回去仔细阅读。在这里，我有几项特别的报告，就是上个礼拜的我们教会的110周年庆祝，举办得非常成功。谢谢所有参与的人和帮助的同工。我们在这里看到神是值得赞美的，神对我们教会有大大的祝福。也许教会会有在100周年，或者耶稣明天就会来，我们都不知道。但是我们在这里敬拜神。在11月17号，在第二堂崇拜之后，将会在这里立即举行教会事务会议。如果你是教会的成员，欢迎你来参加这个重要的会议。我们希望会有提供可以在网上也参加我们的教会，这个会议。然后报告也会再尽快的去发出，你可以去仔细阅读这份报告，或者提出问题在会议上，所以在11月8号这个星期五晚上，我们将会在9点钟在交谊厅有一场轻松的敬拜歌唱时光，所以在星期五晚上晚餐和团契之后，在9点钟在交谊厅，我们会有一个诗歌的轻松的敬拜晚会，所以在鼓励你在工作的最后一天的晚上，在这里我们可以一起放松，一起歌唱，一起去敬拜神。上一个周末，我们的亲爱的弟兄。我们教会长久的成员，David Hayward，他的妻子，安息主怀，他们也在我们的喜乐团契，有很长时间的奉献。David 和他的妻子 Ruby，他们在50年前成立喜乐团契，所以他妻子在上个周末安息主怀，所以他的追思会也将会很快的举行，他也在与。在神里面，现在我们邀请 Chris 牧师带领以下儿童的时间。
Hello, everyone. Today I brought some snacks for you guys. We're not really supposed to bring food into the sanctuary, so we're not going to eat it here. But I want to ask you guys, do you know why we say grace before we eat? Why do we say thank you to God before dinner time? Yes, Dylan. Because God gave us the food. That's the correct answer. Very good. And so as we're learning about God's people in the desert and how they were hungry and complaining, we learned that if they knew and trusted in God that he would provide, they wouldn't have complained so much. And so that's part of the spirit of our Sunday school lesson. So would you please join me in praying for the children? So let's bow our heads. Heavenly Father, thank you, especially on this day of your Lord's Supper, that you give us all good things for us to enjoy and to be sustained. We know that you are trustworthy, and we pray that you would instill this trust and dependence in the children this morning. In Jesus' name, amen.让我们继续祷告。全能和永恒的神啊，我们作为你的孩子聚集起来，在爱中被创造，并被你的恩典救赎。你是永恒的那一位，是恒古的常在者。你用你的话语创造山脉的那一位，在夜空中设置星星。今天早上，我们谦卑地带着恳求和感恩的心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主啊，我们承认我们的罪。通常我们的眼睛很容易被这个世界上较小的事物所吸引。主啊，请原谅我们，追逐无法填满我们的新的事物上面，祈求你教导我们首先寻求你，因为在你身上我们找到了生命的意义。教导我们把心放在你的身上，你是真实的、圣洁的、永恒的。我们的天父，我们祈求你的灵在我们里面和我们中间运行，在我们里面点燃爱你和侍奉你的渴望，使用我们你的子民，成为和解、怜悯与和平的代理人，让我们对你的奉献充满同情、怜悯和正义的行为，让别人通过我们的生命看到你的光。祈求你坚固我们，成为你的手和脚，福音真理的真实的忠实见证人。我们的天父，愿你以怜悯的眼光看待我们。我们为那些疲惫和沉重的人祷告，愿他们在你里面找到平安和避难所。对于那些面临疾病的人，赐予每一个人医治与和平。对于那些在绝望中的人，赐予你的光明和安慰。对于那些在信仰中挣扎的人，重新点燃希望，并尽可能去接近每一个人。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你，我们放弃
我们自己，相信你永恒的爱，愿我们的生命成为你喜悦的奉献。奉耶稣基督的名，他教导我们这样祷告。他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Today's scripture reading is found in the book of Matthew, chapter 16, verses 24 to 27. Then Jesus said to his disciples, "Whoever wants to be my disciple must deny themselves and take up their cross and follow me. For whoever wants to save their life will lose it, but whoever loses their life for me will find it. What good will it be for someone to gain the whole world, yet forfeit their soul? Or what can anyone give in exchange for their soul? For the Son of Man is going to come in his Father's glory with his angels, and then he will reward each person according to what they have done." This is the word of the Lord. Thanks be to God. Let us pray. Lord, we come to your presence, to your word presence. Ask you to speak to us, so that our lives may have a transformation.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we pray. Amen. That year, I participated in a music competition, playing the piano. 我只练习了大提琴曲目，却没有练习所有的基本音阶。如果你是搞音乐的，你就会知道什么是基本音阶。很多人都知道我父亲是世界级的专业大提琴家，他每天都练习基本音阶。我爸爸妈妈开车送我去参加比赛。在路上，爸爸问我是否练习过基本音阶，我说大部分都练过了，但不是全部。然后我又补充道，所以现在我在坐车去音乐厅的路上，要抓紧时间学习其他音阶。我深知道音阶练习的重要性，但是我有侥幸心理，如果我能记住音阶中的音符，当有人问我时，我就能把他们演奏出来。我爸爸的反应是，他笑了。我把音乐简化成了单纯的理论。我可以在车后面学习音阶，多么愚蠢呐！我们在基督徒门徒训练方面也可能会犯同样的错误。我们只满足于知道理论，却不付诸于实践。我们不能活出基督的信仰，止步于光说不练。目前我们正在学习一个主题为“跟随耶稣”的短篇系列。我们从马太福音4章19节中，耶稣在加利利海边对彼得、安德烈、雅各和约翰的呼召开始。耶稣说：“来跟从我。”顷刻间，这些经验丰富的渔夫们立马抛家舍业，跟随了耶稣。从此，耶稣成了他们的头等大事，成了他们的生活方式，同时也成了他们的一生所爱。接下来，我们再看福音书中的群众。在这些群众中，有些人对耶稣持怀疑态度。
有些人抱着就这样做吧的态度，跟随了耶稣；有些人满心欢喜，颂扬耶稣；还有一些人完全以自我为中心，只对耶稣能为他们做什么感兴趣。今天我们要学习的基本上是耶稣关于门徒训练的最直接的教导。这些教导不是理论，他要我们去实践。迈出实践的第一步，首先要做到的就是舍己。耶稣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我。"马太福音16章24节，这就是言行一致的含义，这就是做门徒的代价。但是，我们一听到背起我们的十字架，就会在理解层面出现一个问题。你有多少次听到有人说："这是我必须背负的十字架。"这个十字架也许是久治不愈的疾病，也许是艰难的处境，也许是没有爱的关系。对人而言，这都是不容易面对的难处，但在第一世纪，当耶稣说"背起你的十字架"时，人们想到的并不是这些难处，人们想到的是有史以来最恐怖的一种处决方式，钉死在十字架上。背起十字架意味着你被判处死刑，你要把行刑的工具背到一个地方，在那里你会被钉在十字架上，手腕和双脚被钉在十字架上，赤身露体的被抬起来，让所有人能看到，然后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里窒息而死，因为钉子穿透骨肉的剧痛使人无法呼吸。这就是我瞬间想到的。让我们永远不要轻看病患中的人们，艰苦的环境或痛苦撕裂的人际关系。同时，我们也不可以淡化耶稣在这里所说的话的分量。在此，耶稣所说的关于背十字架的意义远不止于此。在耶稣的时代，如果你背起十字架，几个小时内，你就会死去。在路加福音9章23节中，耶稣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天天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我。"在耶稣的时代，被罗马人抓住的罪犯或革命者，要被钉死在十字架上，一次性的。耶稣的跟随者必须做好反复舍己和自我牺牲的准备。耶稣希望我们每天都走在十字架上的路上。任何人都不可随便说跟随耶稣是容易的事，绝不是。跟随耶稣的代价是巨大的。耶稣为了拯救我们，付出了一切，而他的救赎却是免费的，完全免费。我们无法自己拯救自己。作为已经得救的我们活着，就意味着要跟随那位为拯救我们而死的救主。因此，我们不再属于自己，我们属于耶稣。每天，我们必须向自我死，这就是跟随他的意义。追随耶稣虽然不容易，但却是光荣的。就像我的父亲，从5岁到90多岁，他每天都在练习大提琴的基本音阶。年轻时因为练习大提琴，他付出的代价是不能经常和朋友在一起。但后来他说，他并不后悔，因为他热爱大提琴，他一生都在做自己喜欢的事情。所以，向死而生是艰难的。
但是却能带来更大的喜乐。因为当我们向自我死的时候，我们正在转变成基督的样式。难道这不值得我们每天把老我钉死在十字架上吗？每天都把老我钉死在十字架上吗？请记住保罗在哥林多后书4章16到18节中写道：“我们不上胆，虽然我们外在的人日渐朽坏，内在的人却日日更新。”现在我们所面临的麻烦和困难，就往往是呼召我们每天向自我死，也正是这一切将为我们带来远超一切的永恒荣耀。因此，保罗说：“因为我们不是顾念看得见的，而是顾念看不见的。原来看得见的是暂时的，看不见的才是永远的。”向自己死，背起我们的十字架，其代价关乎现在的生命，也关乎永恒的生命，是生活的唯一方式。这是耶稣的道路。但我们该怎么做呢？我们并非真的会被钉死在十字架上，我们被呼召像基督一样生活。因此，让我们探讨一下如何计算代价。向自我死的五种方式，首先是服务精神。我们的使命是为他人服务。有人可能会问：等等，你是在建议我弯腰为他人服务吗？是的，这就是耶稣的方式。这可能意味着一些琐碎的事情，比如在我们觉得非常疲惫的时候，人要去洗碗、爬树叶或者遛狗。这是对我自己说的，但可能意味着更多的事情：倾尽一生去照顾所爱的人，放弃宝贵的时间和金钱去帮助陌生人，耐心而亲切地倾听一个让人情绪低落的人的诉说，当然还有更多。约翻福音第13章中，耶稣脱下斗篷，用毛巾裹住腰，为门徒洗去脚趾间的泥土和污垢。这是最卑微、最下贱的工作之一。而荣耀之主耶稣却这样做了，这就是十字架之路。因为人子来，并不是要受人的服侍，乃是要服侍人，并且要舍命做多人的赎价。马可福音10章45节，我们的态度应该与基督耶稣一样，他虚己，取了奴仆的样式。谦卑自己，走上十字架。腓立比书2章5到8节。取了奴仆的样式，谦卑自己，走上十字架。本周，我保证，我再次保证。主会给你许多向自己死的机会，我非常保证这一点，因为主希望你成长。你可能会想，这不是我的事，或者这是别人的责任，或者是别人的问题。但是我们的使命是服侍他人，仆人的身份。是做门徒的代价。当我们服侍他人时，我们每天都在向自我死。这是我们向自我死的第二种方式。在哥林多后书第6章第4节中，保罗说了一句惊人的话。他说
神的仆人在许多方面都值得称赞。猜猜他把哪一种品质列在了第一位？极大的忍耐。我们会首先想到忍耐吗？主的仆人。但是的，忍耐是跟随耶稣的一个关键特征。忍耐意味着我们无论如何都要坚持下去。我的妻子每天都生活在这样的环境中，她要照顾两个面临多重挑战的孩子，在几乎没有持续的专业援助下，她疲惫不堪。然而，她每天起来，态度和蔼，表现出令人难以置信的韧性。面对可能发生的一切，她忍耐着。他向最优秀的人学习，不是我，而是耶稣。他学习耶稣十字架牺牲的榜样。希伯来书12:2-3告诉我们，他因那摆在前面的喜乐，就轻看羞辱，忍受了十字架的苦难。那忍受罪人这样顶撞的，他们要想想，免得疲惫灰心。忍耐，我们该如何活出忍耐？说起来，方法有很多，但是因为希伯来书12:2-3将忍耐与十字架联系在一起，而十字架是上帝赦免罪的宣告，所以忍耐也包括饶恕。你是一个饶恕的人吗？你能忍受与某个人在关系中的挣扎，并饶恕对方吗？有一天傍晚。我正准备在爱德华国王大道和格兰维尔街交叉口左转，红灯亮起，这是我的路权。但是迎面驶来的一位快车司机，他却不这样认为。红灯亮了大约1秒钟，这是一个长的时间，但那辆车加速闯了红灯。在那一刻，我真想大喊一声。你会不会开车啊？你这个大傻瓜！我没有。也许这周你也会想对某人说同样的话，请不要，请不要。记得要向自己死去。耶稣呼唤你忍耐和宽恕。我们向自我死的第三种方式是受苦。在今天的经文中，耶稣说自己必须受许多的苦，并且被杀，然后第三天复活。如果他受苦，我们也会受苦。现在再看《哥林多后书》6:4。在持久的忍耐之后，保罗列出了患难、困苦、灾难、鞭打、监禁、动乱。苦难是做门徒的代价。苦难可能来自他人的迫害，更有可能。是因为我们生活在一个病入膏肓的堕落的世界里，无论是病痛，我们会受苦。诚然，我们会竭尽全力逃避苦难，但我们永远无法免除苦难。跟随耶稣并不能避免苦难，为什么？著名的基督教思想家和作家路易斯。将苦难描述为上帝的传声筒，
既有苦难传呼召我们回转向耶稣基督，上帝可以利用苦难，因为苦难教导我们做门徒的代价。彼得前书4章13节告诉我们，要在苦难中喜乐，因为我们参与了基督的苦难。这样，当他的荣耀显现时，我们就会喜乐。彼得把我们与基督的苦难和我们的喜乐联系在一起。也许今天你正在受苦，让我们为你祷告。愿教会成为能够在世间帮助人们减轻苦难，并给苦难中的人们带来盼望的一个群体。无疑，我们必须学会祷告。主啊，我渴望得释放，但我更渴望变得像基督一样。因此，愿这苦难能帮助我，改变我成长，以展示和彰显基督的荣耀。苦难教导我们向自我死去，这是基督的道路。这是我们向自我死的第四种方式。在哥林多后书6章6节，保罗强调了恩慈，这与哥林多前书13章4节中使用的词相同。爱是有恩慈，恩慈是我们向自我死的方式。我们每个人都会面对难以应付的人或严峻苛刻的环境。就像我对那个闯红灯的汽车司机的反应一样，我们中的许多人都想做出严厉、不理智、讥讽或愤怒的反应。我们是暴虐的、脾气狂躁的，有时甚至是残忍的。但罗马书2章4节告诉我们另一种方式。罗马书2章4节说，我们不可藐视神丰富的恩赐，因为他的恩慈使人悔改。你明白了吗？悔改的力量源于恩慈。在这方面，我性格中的一部分必须改变，我必须继续向自我死。因为他的恩慈使人悔改，我是否曾因某人的一些行为而时常感到沮丧？但我也学习到了，但感到沮丧时，我会尝试去了解潜在的挑战或问题的根源是什么。看来要解决问题是很容易的，只要找出问题症结所在。以及如何纠正，这里涉及的都是外在行为。但恩慈所提出的问题有所不同。恩慈的人看到不良行为后会问，这个人面临的真正问题是什么？怎样才能帮助他们找到治愈的方式？这就是罗马书2章4节所教导的。恩慈使人悔改，心灵的改变。为什么说这是向自我死去呢？因为指出别人行为的错误总是很容易的，但要表现出耐心和同情，亲切的引导他们获得医治，让他们找到耶稣，则要困难得多。当你对某人感到沮丧时，请选择向自我死的方式。我相信在这一周，我们会遇到会感到沮丧的时候，请选择恩慈，然后去思考为什么。最后是谦卑。
我们常听人说，当你自以为谦卑时，你就不再谦卑了。在今天的经文中，他说我们必须上吊生命，这可能意味着真正的殉道，同时更有可能意味着每日的谦卑。记住，耶稣说他心里柔和谦卑，马太福音11章29节。今天，谦卑的美德已不被追求和奖赏。让我们看到最近的选举，就可以看到人们故作姿态、自我保护、先入为主、高高在上、鄙视他人，而跟随耶稣的人是多么不同。腓立比书2章3节说：“我们必须看别人比自己强，代价太昂贵了。这意味着要迅速道歉，迈出和解的第一步，接受不友善的对待，而不是喃喃自语、自怨自艾。谦卑意味着我们的行为没有回报或不被认可。”也可能会遭到拒绝。归根结底，谦卑是爱的表达，爱是为了他人而牺牲。这是耶稣之道，谦卑的品质非同寻常的体现出了与基督品质的相似性。接下来这一周，把他人看得比自己更重要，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那么，我们能计算出这个代价吗？我们准备好背起十字架跟随主耶稣了吗？跟随主耶稣的方法，就是永远仰望耶稣，专注于他，俯伏在他面前忏悔和敬拜。在丹麦哥本哈根有一座教堂，里面摆放着巨大的索瓦尔森石雕像，其中一尊雕像描绘的是伸出双臂的耶稣。我听说，当你看着雕像时，那眼睛似乎是闭着的，只有当你跪下来时，你才能看到耶稣雕像的眼睛。跪在地上，抬头仰望。我们会从那双眼睛中发现恩典和慈悲，跪下仰望耶稣，我们会发现他仆人的样子，忍耐，他的甘愿受苦，他的恩慈和他的谦卑。然后，接下来我们就能跟随他的脚步，去过圣洁的生活。现在我们来到主的桌前，当我们被邀请去专注于耶稣的神圣和美好，他的杯和他的血，再次提醒我们他为我们所做的一切，他在十字架上付出的代价。在这里，我们看到真正仆人的标志：基督来服侍，并献出他的生命，作为我们罪的赎价。所以，让我们带着谦卑，带着敬拜的心来。路加福音22章19节。耶稣又拿起饼来，祝谢了，就破开，递给他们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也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哦，我们教会的成员，
带领我们做以下的祷告。Let us bow. O Lord, we gather at your table humbly and thankfully, though your Son Jesus Christ was sinless. With love and obedience to you, his body was broken, punished for our transgressions. Jesus, you are the bread of life. You satisfy our deepest needs and longings. Oh, that we may feed on your word daily and love sacrificially and obey you in the same way. Amen.耶稣拿起饼来说：“这是我的身体，为你们舍的。你们也应当如此行，为的是纪念我。”现在，让我们带着谦卑的心和感恩的心来领受这饼。After that supper, 饭后也照样拿起杯来说，就在他被钉十字架之前，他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血所立的新约，是为你们流出来的。”他的血是为我们流出来的，是为了宽恕我们的罪。塞勒斯牧师带领我们以下的祷告。Let us pray. พระเจ้าผู้ทรงพระคุณและความรักเราเข้ามาหาพระองค์ในวันนี้เราระลึกถึงพระเยซูคริสต์องค์พระผู้เป็นเจ้าผู้ทรงสละชีวิตของพระองค์เพื่อที่เราจะได้มีชีวิตใหม่ในพระองค์เราระลึกถึงพระโลหิตที่พระองค์ทรงหลั่งเทลงเพื่อการให้อภัยบาปของเราข้าแต่พระเจ้าเราขอบพระคุณพระองค์สำหรับพระโลหิตแห่งพันธสัญญาใหม่ผ่านทางพระโลหิตของพระองค์เราได้คืนดีกับพระองค์ต้อนรับเป็นบุตรในครอบครัวของพระองค์เมื่อเราดื่มจากถ้วยใบนี้ขอทรงโปรดเติมเต็มเราด้วยพระวิญญาณของพระองค์ให้เราทุกคนเดินในทางของพระองค์รักอย่างที่พระคริสต์ทรงรักและรับใช้ให้เหมือนที่พระองค์ทรงรับใช้เราขอบพระคุณพระองค์ในพระนามพระเยซูคริสต์เจ้าอาเมน谢谢萨勒斯牧师用泰语为我们祷告。我们可以很荣幸地听到人们用他自己的语言来祷告。耶稣照样拿起杯来说：“这杯是用我血所立的新约，是为你们流出来的。”让我们一起带着感恩的心领受这杯。
神，爱是奇妙的，爱是神圣的。让我们一起站立，唱一下回应诗歌。Nature mine. That were a present far too small. Love so amazing, so divine, demands my soul, my life, my all. Go therefore under the gaze, the loving gaze of Jesus. Go serve, go shine. Go show his love, and the Lord be with you, to the glory of God, Father, Son, and Holy Spirit. Amen. Please stay for refreshments in our gym. Thank you.